这个就是点上位之前的我的标准餐单，就是有青菜呢，蒸水蛋，然后有一点白米饭，还有一点点的鸡肉啊，还有直播。电子榨菜，老师，你的电子榨菜就是球赛对吧？没什么好看，没有中国队，十一点。最近有看什么好看的剧吗？很久没有分享剧给我们了。最近看的那个，刚看完那个猎兵。昨天赚错了，本来是360，赚了180，还欠了一个180。昨天脑震爬了三遍。对，其实有赚出来，方向错了。人生的路上，我们就是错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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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。噔噔噔，对吧？上过九楼吗？嗨，这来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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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来，对，上了。哈哈哈！来，云涛山飞花，山中有梦牵挂，谁能看完天雪的爱，这万年长流下。差不多了，为什么要拿这首歌来开箱？就是因为唱很熟，你知道，如果那个音去到了，大概你的声音就开到多少唱了。废话比较低一点嘛，红比较高了。我就是比较喜欢，不是100%开箱然后出去的。因为大概开到90%，我觉得是最好。先把耳机拿开，听一下来自宁波的热情的观众的声音。大家好，倒数就开始了，这是我们用粤语来倒数。我说一次，你跟我说一次 ，OK？ 四，三，一。就像起点一样的来临，你用的眼光不知苦味价，我愿意一生活就什么的差。命运就算跌配流离，我你看了一半了，还没习惯那个指挥吗？我要到这边，然后才到这边，然后这边才到这边 ，OK？ 再来。命运就算跌配流离，觉得非常荣幸，就是能够在。不是说粤语的一方能够开自己的演唱会，我真的要感谢所有来听我的歌的所有的每一位的观众朋友，谢谢，谢谢你们。刚才我说了，我是80年代出道，到现在已经好几年了啊。能够发片，能够唱歌，能够开演唱会，真的深深的感受到你们对我的爱，谢谢，谢谢，真的谢谢。现在去看歌厅唱歌，对，很兴
现在好多的好朋友都来，比如说惠英红姐姐，红姐，就是国际影后。Okay.